为一周博文冠国际时政，你第一周国际，我是马燕林，下面请睇详细报道。6月30日，俄罗斯总统普京在克里姆林宫会见到访的印度尼西亚总统佐科的时候说，俄罗斯不会阻止乌克兰出口粮食，亦都没有人阻止乌克兰军队在港口派旅和放行运粮船，俄罗斯将会保障粮食运输安全。普京说，制裁被货物运输造成困难，进而被世界粮食和化肥市场带来一系列的问题，俄罗斯愿意全力满足印尼和其他的友好国家对碳肥、磷肥、镉肥的需求。俄罗斯支持印尼为筹备和举办20国集团 G20 巴厘岛峰会所做的努力。佐科说，如果没有俄罗斯和乌克兰的参与，恢复全球粮食供应是不可能的。他没多久之前和七国集团领导人会谈的时候，要求将粮食和化肥排除在制裁之外。7月1日深夜，一艘悬挂俄罗斯国旗的运粮船抵达土耳其黑海港口卡拉苏。据土耳其媒体报道，这艘装载4000吨小麦的运粮船在6月29日由乌克兰东南部港口城市别尔干斯克出发的。抵达土耳其港口卡拉苏之后，该船上边的粮食将会通过集装箱货车运往土耳其中部城市科尼亚和周边地区。另据路透社的报道，乌克兰海事管理部门透露，一艘名为 Shipping Holy 的悬挂俄罗斯国旗的货船运载4000多吨的粮食，由别尔干斯克驶往土耳其的卡拉苏。乌克兰外交部称，这些粮食属于乌克兰，因此要求土耳其扣留这艘船。7月2日，巴黎大高樂機場新一輪的罷工進入了第三日，當日有上百個的航班被取消。據法國 BMF 電視台報導，當日有150個原計劃由大高樂機場起降的航班被取消，部分跑道被迫關閉。根據巴黎機場集團公布的數據，罷工主要影響到原定當日上午7點至下午2點在大高樂機場起降的班機。巴黎機場集團發言人透露，當日該機場的航班運行同事先通知的一節，大部分的航班被取消的訊息已經提遲通知相關的乘客，沒有出現大批乘客到機場之後才發現航班被臨時取消的情況。7月3日下午，意大利境內的阿爾卑斯山的一大塊冰川鬆動，由山坡呼湧而下，冰雪岩石砸向山頂一條熱門的路線上邊的徒步旅行者，至少有7人遇難，另外有8人受傷，其中2人傷勢嚴重。雪崩發生之後，國家高山和洞穴救援隊動用了多架的直升機和搜救犬進行了搜救。意大利高山救援隊的發言人米蘭稱，當下還未能夠確定該地區到底有多少的登山者，亦都不確定是否有人失蹤。據當地的媒體報導，這次的雪崩由雪、冰、岩石組成，分離部分被稱為冰塔或者是冰的頂峰，雪崩的轟隆聲在很遠的地方就可以聽到。7月4日，德國聯邦統計局公布的報告顯示，經過工作日和季節調整，5月份德國出口額還比減少了 0.5%， 進口額還比增加了 2.7%。當月德國出口額和進口額分別為1258億歐元和1267億歐元，同比分別增加了 11.7% 和 27.8%。 其中德國當月對俄羅斯出口額還比大增了 29.4%， 達到了10億歐元，而3月份德國對俄出口額比瑞利減了近 60%，四月份對俄出口額還比減少了 9.9%， 不過五月份德國對俄出口額仍然比去年同期減少了 54.6%。 7月5日，英國金融時報報導稱，歐洲電價已經達到了有紀錄以來的最高水平，而俄羅斯天然氣供應減少將會給歐洲工業和家庭帶來持久的影響。
電價在很大的程度上受制於天然氣的價格。隨著俄羅斯天然氣供應減少，歐洲天然氣價格已經回升至到去四個月來最高的水平，較一年前貴了三倍多。此外，法國很多的核電站由於技術原因不得不暫停運行，導致國內發電量減少，亦都加劇了電力危機。德國政府的數據顯示，今年六月，德國向法國淨出口了約600,000兆瓦的電力，而去年同期，仲由法國進口了300,000兆瓦時的電力。英國每日向法國出口的電力，相當於它的國內需求的 10%。進入七月，俄羅斯和德國的北溪管道因為定期維修而關閉，更加加劇了人們對天然氣供應的擔憂。德國計劃恢復高達1,000,000瓦的煤燃發電，但是創紀錄的煤價將會限制燃煤發電量。7月6日，世界衛生組織總幹事譚德塞通報稱，目前全球已經有58個國家和地區報告了6,000宗的猴痘確診病例。譚德塞說，我持續擔心病毒的規模和傳播。他透露，世衛組織最遲將會在7月18日重新召開猴痘緊急委員會的會議。此前，世衛組織剛剛宣布，截至6月30日，全球有53個國家和地區報告了5,322個經過實驗室確診的猴痘病例，其中一人死亡，而6月22日通報的猴痘確診病例是3,413個。世衛組織發言人指出，85% 的病例在歐洲，其次是非洲地區、美洲、東地中海和太平洋地區。以上就是今天的節目全部內容，感謝你的收聽和觀看，同時記得訂閱格律傳媒頻道，獲得更多的精彩內容和最新消息。我們下次再見。